我们来玩扮家家酒，我当妈妈，因为妈妈都是聪明、美丽又贴心。谢谢珊妮。巴迪和小唐是我的孩子。好，我们是双胞胎。我也有双胞胎，小小和多多。双胞胎兄弟，被我拍到了，你做鬼！别跑那么快，巴迪小唐要安静的玩。我让我的孩子随便跑，因为我是一个好妈妈。我是个更好的妈妈。我认为你们都是好妈妈，只是处理方式不同而已。恐龙球，抬头啊，巴迪！对不起，妈。知道吗？这个妈妈知道，她4个孩子今天下午想在大水塘尽情的跑一跑。我们可以去大水塘吗？好不好嘛？不过你们小心安全的玩就可以。他们一向都会的，珊妮。孩子们，我们去坐恐龙火车！耶！抱歉，你们不能去，小宝宝。现在是午睡时间，等我啊！查票喽！别忘了你们的礼貌，孩子们，坐好别乱动。有人在扮妈妈啦！这是最开心的工作，你一向都这么说吧，妈。你说的真对，珊妮。你真是个了不起的妈，一手龙太太。这让我想起来了，我有没有说过有一种恐龙，它名字的意思就是好妈妈？真的吗？没错，女士，你看，它叫慈母龙。你们看，扁的鸭嘴龙嘴会耶。它眼睛的前面有一排小而尖的冠毛哎。为什么慈母龙是好妈妈的意思啊？慈母龙的原意是好妈妈蜥蜴，因为他们会在他们的孩子身边，他们就是因为保护孩子而出名的。我真希望我能见到慈母龙，我敢说我们一定很有话聊。认识这样的朋友吗，车长先生？当然，慈母龙米莉和她孩子们就在车上呢，他们也要去大水塘哦。哇，我们也是要去那里，也许我们的好妈妈能见到他们的好妈妈。而且很快就能见到喽，大水塘就到喽。